进入21世纪来，人类文明程度越来越高，不少国家也摒弃了原有的陋习。然而，作为4大文明古国之一的印度，却依然有着原始社会的传统。其中最饱受人们关注的就是女性的地位，男女平等并没有在这个国家真正的显现出来。就连英国教授也公开表示，如果让这些女性移民到中国，他们肯定非常乐意。但影片中的这位女人却反其道而行之，不管不顾嫁了过去。菜菜和她的印度老公渴望在英国留学时相识，菜菜在甜言蜜语的印度男人追求下，不顾家人反对，嫁给了他，背井离乡，和丈夫一起来到了印度德里生活。那么菜菜婚后在印度的生活幸福吗？接下来猫爷就带大家一起来看由《谁来晚餐》这档节目2017年拍摄记录的一个台湾女人嫁入印度后的生活实况。大家好，欢迎来到猫眼观察室，在这里猫爷收集了天下最新的奇闻趣事，带您进入闻所未闻的奇异世界。点赞订阅加小铃铛，精彩内容不容错过。菜菜刚到印度时，就因为印度的奇葩公路而感到崩溃，因为路上不光有汽车，还时常遇到到处乱窜的马车，甚至还能看到大摇大摆在街上闲逛的牛。随处可见的脏乱差，街道上不仅有动物的粪便，甚至还有人的，空气中时刻弥漫着各种臭味，让菜菜十分不适。在英国学时尚设计的她，却不能穿各种样式新颖的时装，因为走在街上很容易就受到围观，甚至会因为穿裙子而遭到男人的撩拨。可是没有办法，嫁鸡随鸡，嫁狗随狗，既然来了印度，这些事情她都必须要忍耐。然后就是所有女人都期待的婚礼，却成了菜菜不想回忆起的一段经历。在印度的婚礼上有很多复杂的仪式，首先新娘需要在手上画上密密麻麻的手绘，一共花费7小时。在这期间她连手机都不能玩，只能一动不动。然后印度人们会围在一起跳舞，菜菜被他们围在中间，也听不懂他们的歌词，只能在那里苦笑，尴尬地跳着。最后新郎和新娘会围着一个火盆转圈，嘴里还要一直重复地念咒语。而印度的婚礼一般都是在晚上进行，时间要持续很久。经过这么长时间的婚礼仪式，婚礼一结束，菜菜就累到不行，回家只想睡觉，甚至连老公都不想搭理，暗暗感慨终于结束了。菜菜的老公是印度一家出版社的老板，虽然从小接受的西方教育，但他的家人们都是传统的印度人，有着根深蒂固的封建思想。当儿子说要娶外国媳妇时，母亲就极力反对，但家中只有一个儿子，重男轻女的妈妈经不起儿子执意要娶，只有作罢，只能要求儿媳能遵守他们当地习俗。菜菜作为一个接受过优良教育的女大学生，对传统陋习很难理解，但毕竟身在国外，没有亲人在身边，菜菜也只好答应。但为了避免这样的文化冲突，她和老公商量，结婚后希望可以搬出去住。为了和妻子享受2人世界，不受父母的打扰，渴望答应了妻子的请求。他们在德里租了一套房子，本以为远离了老公父母自己会好过一点，但很快就有了新的矛盾。渴望喜欢吃印度食物，可菜菜是妥妥的中国胃，完全接受不了印度当地由各种香料烹调在一起的美食。菜菜只好在家里专门请了一个厨师，专门为丈夫做印度菜，而自己则做中餐吃。但请了厨师后，菜菜还要操心，印度人可一点也不老实。厨师们买菜后给女主人报账时都会多报一些。菜菜刚来时对印度的物价还不太了解，后来她自己买菜才发现，原来家里的厨师总是在自己这里骗钱。为此菜菜大被苦恼，5年内就换了8个厨师，但每换一个都有同样的问题。她这才意识到，这可能并不是个体差异，而是群体差异。人口大国再加上落后的种姓制度，底层的印度人大概都是如此。没办法，只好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了。嫁到印度后，因为丈夫信教，虽然长得很胖，但一直都只吃素。他没有强制妻子也必须吃素，不过如果家中有肉味，她会感到十分难受。为了丈夫，菜菜不得不改掉30多年吃肉的习惯，从此只吃一点清淡的蔬菜。而她除了要忍受生活习惯上的不同，还要忍受印度各种奇葩风俗。印度是宗教大国，自然也延伸出很多节日。每年365天，印度有120天都在过节，其中有一个奇葩的女人节是菜菜不能忍受的。
但为了让婆家高兴，她不得不按照当地习俗照做。在女人节这天，为了给丈夫或者未来的丈夫祈福，印度所有的女人都必须禁食。节日当天，女人们会在手上画一些简单的手绘，然后穿上当地传统服饰，端着恒河湿水，在社区的空地上做成一个圈，然后互相传盘子，一起念着经文，直到月亮出来。每次一到这个节日，菜菜都觉得度日如年。她的婆婆甚至要求自己一口水都不能喝。就这样，忍着饥饿与干渴，终于到了晚上，菜菜对着月亮为丈夫喝7口水7口食物，此时仪式才正式结束。饿了一天的菜菜这才吃到了第一口饭。与渴望结婚后因为远离自己的家乡，在伤心难过时连一个说自己家乡话的人都没有，菜菜时常感到很孤独。好在她3岁的女儿在她的指导下能和她一起说中文，但她几乎每天的时间都耗费在带娃身上了。在印度，有工作的女性极少，几乎都是全职妈妈，这让菜菜很崩溃。曾经在英国留学的高材生，如今只能待在家里，完全找不到自己的价值。想起这些，菜菜哭了起来。不过学时尚设计的菜菜很快就在印度发现了商机。她发现在印度有一种克什米尔围巾，有手工制作，还有非常美的刺绣，并且在当地很有市场。她希望成立自己的品牌，不仅能在印度售卖，还能走向世界。在女儿上幼儿园后，属于她自己的时间多了起来，于是开始四处奔波，寻找围巾原料店和包材，为创业做准备。想法是好的，但实行起来却异常艰难。首先，丈夫并不支持她抛头露脸的工作，再加上沟通困难，交涉的对象基本都是男性。当菜菜一个人出门，面对印度男人带有不怀好意的目光时，她终于意识到印度的女人有多难，也终于明白不是所有文化都可以发生美妙的碰撞。不过事已至此，只能祝她过得幸福。聊完菜菜的故事，猫爷不得不提一嘴印度令人窒息的种姓制度，并且在印度比菜菜过得惨的女人大有人在。印度是佛教的发源地，它倡导着男女平等，然而在印度信徒人数最多的也是印度教，而婆罗门教又是对印度将产生影响最大的。婆罗门教里是这样子说的，他认为女性是罪恶的源头，会造成男性的堕落，这使得大量的女性被剥夺了接受教育的权利。截至2021年，印度女性文盲的数量超过了1亿8千万，该数字还在连年增长，这直接导致着女性依靠自身无法养活自己，被迫接受家暴、侵犯、司法不公。除此之外，还有婚姻上的不平等，在印度结婚是需要女性拿取大量的嫁妆的。一些低种姓的家庭为了实现门第的飞跃，据全家之力凑齐嫁妆，进入高种姓的家族。然而这种门不当户不对的婚姻让女性受尽折磨和歧视。那些男性他们拿着女性的嫁妆肆意的挥霍，并且大量娶妻。与此形成鲜明对比的便是低种姓男子，他们常常会为婚姻而感到烦恼，久而久之就形成对社会女性的厌恶。为了报复女性，不少罪恶的事件在他们手中产生。自由恋爱在这个国家更是很少见的，一旦有女子和男子私奔，被逮捕回来后就被视作家族的耻辱，并且还要遭受一些非人的待遇。那些为了名誉的父母宁愿把子女杀死也不愿意同意这种令人难以接受的种姓婚姻制度下，无数印度青年被迫害。在社会文明进步的今天，很难想象还有如此多的女性饱受着歧视虐待，但是并不代表每一个印度人都是这么的愚昧无知。阳光总会驱散阴霾，那些淋过雨的也总想帮他人撑一把伞。现在越来越多的女议员涌入印度政府，她们通过自身的努力为女性争取更多的权利，呼吁男女平等。除此之外，一些接受过高等教育的男性也会站在女性的立场上，去呼吁社会各界消除性别歧视。有了男性群体的加入，不少人刻板思想被打开，但印度政府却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除非事情闹得特别大，不然低种姓女子还是只能白白蒙受冤屈。冰冻3尺非一日之寒，印度种姓制度想要彻底摒弃，还有很长的路要走。好了，今天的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你支持跨国婚姻吗？欢迎在下方留言分享。最后再求一波点赞和订阅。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千万别忘了按下小铃铛，这样才不会错过接下来的精彩影片哦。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